何苦为难莫方将军？这幽兰仙子对我灵界将军出言不逊。还望仙子莫要放肆，我脾气可不太好。哎，我堂堂洛天神女，几时被人如此怠慢过？放手。不放。不放。好，牵着吧。哎，不准走。哎，你，哎，你放，放开，放开，放开！你莫不是要在这儿把我的手给折了？哎呀，哎呀，疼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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那么疼吗？啊，疼！别演了。王爷，我要你说了。哎呀，救命啊！放开，放开！哎呀，救命啊！为什么会以武力欺负人？英雄救美，倒是出好戏。神君莫怪，王爷并无欺辱神女的意思。莫方将军倒是很了解王爷的心思，难得。何苦为难莫方将军？这幽兰仙子对我灵界将军出言不逊，我沈璃忍不下这口气，就把他给欺负了。神君这副兴师问罪的模样，怎么着，是想帮他欺负回来吗？王爷为了将军如此动怒，果然是爱兵如子啊。倒也比不上神君这般会疼人。他根本就是将我玩弄于掌心，每每亲自割开了两人的关系，又巴巴地跑来勾引我。行止请战。偏偏勾引的火候还该死得好，弄条直钩让我自己将嘴往上面血淋淋地穿。王爷醉了。神哪来的感情？我非得把自己钉死在这根直钩上，